家，我是郭巴萨。今天这期我要和大家聊的动画是《新人大叔冒险者被最强队伍操到死成无敌》，以下简称《大叔冒险者》。《大叔冒险者》播放完结的当天呢，我就在 Facebook 专页发了一个状态，那就是可恶，为什么我身边没有一位黑精灵啊？不是，当时我的状态是写《新人大叔冒险者》好看，不知道是我永远十八岁，肉体是三十多岁的关系。看完之后发后，我会觉得《大叔冒险者》是一部给三十岁观众的一封情信。我这么说听起来好像有点肉麻哦，甚至可能会觉得我说的有点夸张。的确，这部发前三话的内容就是看起来只是一位以大叔为龙傲天主题的搞笑动画而已，题材是很特别啦。但前面可能也被认为动画应该就只是很套路化的龙傲天剧情而已。可是从第四话开始，然后接着继续往下看，被追到了最后后，我就觉得这是一部开低走高的动画，越来越好看啦。首先是多宝后半段的全四篇，这篇章的故事大概其实很单纯，就是讲述男主角瑞克和其团同伴为了打倒传送中的怪物，所以他们必须要收集六颗传送中的宝珠，而其中一颗就在某个国家的全市斗技场比赛的冠军腰带里，所以瑞克和他的师傅布罗斯顿就决定参加比赛，赢得冠军腰带。这就是全四篇的故事大纲啦。这样听起来故事可单纯哦，可是这个故事是最贯彻本作要表达的努力绝对不会背叛人这个主题，而且人物刻画也是非常好。全四篇我认为有五位角色是被刻画最好的，分别是这篇章的三位主要角色安杰丽卡、凯尔文以及史内普，以及主角团的瑞克和布罗斯顿。由于时间上的关系，所以主角师徒两人的故事我们就不会多说啦，只专注聊全四篇章的三位主要角色。我们先从安杰丽卡开始说起吧。首先，她算是全四篇的女主角，同时应该也是本作除了主角团以外第一位见识到瑞克强大的受害者。安杰丽卡第一话初登场的时候，我以为她是什么龙套角色，或者是不太重要的有钱配角而已。结果来到全四篇后，升格了主要角色，这一点我是有点小惊讶啦。但她是一位非常努力但又蛮悲剧的角色，因为安杰丽卡是落寞贵族，从她的父母亲过世开始，她的人生呢就已经开始没有得选了，注定要成为一名某位商人的妻子，拯救他的家族。而这位惠文夫就是这一位 Snape。 对，你们没听错，这位 C 人就是安杰丽卡的惠文夫。可是安杰丽卡呢并没有打算乖乖听长辈的话去做什么大小姐，而是立志成为骑士。为了成为骑士，安杰丽卡付出了非常多的努力，同时也为了可以解除 Snape 的婚约，他也学习了格斗术去参加权势比赛，甚至他还向瑞克学习地狱式的修炼。那就是这么一位努力的人，最终还是被完全没有透过训练，只是透过自己与生俱来的天分的反派吉斯给打败。顺便提，吉斯是史内普的弟弟，而吉斯不只是把安吉丽卡摧毁而已，他也摧毁了自己的哥哥。其实史内普成为商人之前，他是一名非常出名又活跃的骑士，过去史内普为了变强也是付出了非常多的努力，但最终他同父异母的弟弟也就是吉斯突然来到了他的面前，被打输给了吉斯。虽然这一部并没有放打斗画面了，但是根据史内普的台词，当时他是被自己的弟弟压倒性碾压下去的。再加上弟弟的人超级嚣张，言语举止可以说是相当恶劣的那一种，更可恨的是他没有修炼就这么厉害了，所以史内普大受打击，退出了拳坛，成为了一名商人，并且认为就算付出了非常多的努力，没有天分，这些都是没用的。而安杰丽卡被打败后呢，也是抱持同样的看法，他觉得自己就算付出再多的努力也好，这些都是白费功夫。瑞克为了证明安杰丽卡走的道路完全没有错，所以他和吉斯对战的时候呢，他故意把自己的力量压到安杰丽卡的力量差不多一样，并且给他看，如果安杰丽卡坚持修炼几个月，甚至到一年后，他的实力究竟会成长到什么程度？虽然我是很想吐槽安杰丽卡可能要领便当一万次才会变得这么强啦，但是看见安杰丽卡被瑞克打斗重拾信心的画面，我就不吐槽啦。不只是安杰丽卡，当史内普看见自己的弟弟被打败的时候，并不是说我靠，我把钱砸在你身上啦，你竟然输掉啦，我娶不到老婆啦之类的话，反而是他的心情变得非常的放松，并认为看见自己弟弟仗着天师的力量优势，结果后来踢到铁板而感到舒畅。也从这个开始，史内普也认同了瑞克、安杰丽卡以及自己过去所付出的努力。所以你们别看Snape登场次数不比其他两位主要角色多，其实这位蜥蜴人的刻画是不会输给任何人哦。虽然是这么说啦，但这篇章的三位主要角色里，我认为凯尔文是被刻画，然后整个剧情过程以及剧情后劲力度被描写到最好的角色啦。首先，凯尔文是全市比赛三连霸冠军，这个头衔听起来好像很光鲜亮丽哦。实际上，凯尔文取得这个冠军霸主算是很可怜的商业行为。首先，凯尔文和前面所提到的安杰丽卡和史内普一样，是位原本非常努力但被某件事情摧毁的角色，但有点不同的是呢，前两者算是被人为摧毁，而凯尔文则是被残酷的现实环境给摧毁。由于凯尔文修炼越练越强的关系，用目前本作最强的布罗斯顿的评价是他的实力已经到达 A 级冒险者啦，所以在过去的比赛里呢，凯尔文都是以压倒性的实力打倒对手，但也因为太过压倒性的关系导致
整场比赛的过程过于无聊，使得观看群赛的人越来越少，这也影响到了陪伊凯尔文的老爹以及营收。虽然老爹一点都不在意啦，但凯尔文非常重视照顾他的老爹，所以他就瞒着老爹去打假赛，就是偶尔故意不要躲对手的攻击，被打并且故意倒地一下，让整场比赛的气氛炒热。这种做法不只是让拳赛有更多人看，还解决了拳击俱乐部的营收问题，而且凯尔文也比以前更加有人气啦，大家会觉得他是一位从苦难中默默努力的冠军。观众对凯尔文的努力认知就与他原本付出努力的价值观形成了矛盾的冲突，成为了一名努力商业价值包装的冠军。这也使得凯尔文无法向对手使出全力，导致他战斗的过程里非常无聊又迷茫。但是布罗斯顿拯救了凯尔文，让凯尔文可以尽情的使出全力战斗。因为凯尔文如果不使出全力的话，就会死得很难看啊，你要他怎么放水啊。虽然观众们从这个开始已经知道凯尔文从以前到现在都是在打假赛，可是当凯尔文依然不放弃和布罗斯顿交手的画面打动了众人，不只是打动正在观看比赛的观众，就连大视屏幕上的观众都会觉得很感动啊！因为这场战斗的画面真的是制作的太美太热血了，所以无论是戏里还是戏外的观众都会忍不住为凯尔文加油啊！哎，等一下，为什么我觉得布罗斯顿看起来好像是反派啊？也因为这一话的关系，我就已经认为作者在刻画人物这一方面真的很有一套。至于这一场师徒两人的决赛也是很棒啦，但就像我前面所说的，由于世界上的关系，所以在这里我们就不多说啦。我只是想要表达的是，新人大叔冒险者不是一部很单纯的龙傲天番，也不是什么纯粹卖搞笑的动画，而是一部享受努力或许不会立刻有回报，但绝对不会背叛自己的热血故事。虽然老套，但我就是很爱吃这一口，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会喜欢大叔冒险者的原因啦。当然大叔冒险者的缺点也是蛮明显的啦，例如我在上一支影片就吐槽过，大叔冒险者非常喜欢在战斗的途中对话，要不然就是切换到另一个视角去解释背景设定之类的。其实这种战斗途中突然停下来讲话的剧情安排呢，肯定不是什么大问题，在过去的战斗番或者同类型的动画里也是有采用类似的剧情表现，所以算是一种很正常的剧情演绎手法。但问题就是在于大叔冒险者在这一方面的剧情表现已经是到达滥用的地步了，尤其是第三话这么重要的打斗剧情，打着打着突然变成解说员解说完后，接着打着打着又变成解说员，这样来来回回三四次，这种就好像是你在打游戏正打到很爽的时候，突然你的父母亲叫你啊宅呀，你过来帮忙一下，接着你已经帮忙完父母亲后，结果不到五分钟你父母亲又来，哎宅呀你过来帮忙一下，这样的循环三四次，而且是24分钟四次这样的被叫，差不多一样的道理啊。如果你跟我讲你完全不在乎这种20多分钟一直被打断情绪的状况的话，我告诉你，你绝对是一位超级无敌霹雳有耐心的人，小弟我甘拜下风啊。因为我承认自己本身就是一位平时没有什么耐心的人，像我这种没有耐心的人还要看你打斗的时候突然讲解设定，然后从复三四次左右，老实讲我没有看到一半按两倍速观赏，我都已经佩服我自己了，难道就不可以一次过把背景设定讲解完吗？一定要这么啰嗦分段吗？啊，那这个问题有在之后的话术改进吗？有，比起前面好了一些，可是就真的是好一些而已啦，该不耐烦的时候还是会不耐烦的。再加上全视片本身的故事不错，有几场战斗真的是制作的超级热血，场面炸裂又爽，所以算是缓解了这种一直打断观众情绪的烦躁感。可是从另一个角度来看，我又可以理解为什么他们要安排主角打斗的时候去讲解设定，因为他们不当下解释的话就会看不懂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就好像我刚刚吐槽很用力的第三话，他的目的就是要让观众去了解瑞克为什么会变得这么强，我觉得他们的做法并非是错误的，只不过就不要分到这么多啦，下次如果有第二季的话，请把这个中途打岔的情况减少一些些吧， OK。 然后我觉得有一些设定或者是人物背景是可以一些做解释的，尤其是布罗斯顿过去背景的解释时间点就真的是蛮让人想吐槽的。其实布罗斯顿过去的故事是蛮有趣的，可是安排在打斗途中突然聊往事，这我就觉得很奇怪了，就只差两人和观众们没有一边喝茶一边听这位兽人师傅讲古而已啊。如果是在还没有正式开打之前的布罗斯顿，或者是安排其他角色向瑞克解释布罗斯顿在过去的故事的话，我觉得这样会比起你突然在斗鸡场唱他好很多了。至于本周的制作品质嘛，虽然我是看见蛮多观众表示制作发在前几话很穷，后面几话品质就开始爆发了，后者我非常认同，因为那个画面的进步啊用肉眼都可以看见啊，但前者我有不太一样的看法。当然这和我本身观看发的经历有着很大的关系啦，因为我本人看过很多品质超级烂的动画，所以我对于画面的价值观可能和正常人不太一样，说白点就是我的要求不高，只要你的角色没有画崩就好啦。毕竟近几年动画角色动不动就画崩的时代里，角色没有画崩的动画才是最难能可贵的，而大叔冒险者就是可以满足我需求的动画。我个人从第一话追到最后呢，是没有看见角色脸型崩坏的画面啦，对画面这一方面呢，我是觉得没有什么问题啦。
以上就是我对大叔冒险者动画的观后感啦。总结就像我前面所说的，新人大叔冒险者好看，我喜欢。虽然我明白大叔冒险者在外界评价还 OK， 它不是什么神作，最多只是一部主题比较有趣的佳作而已，但是它的故事内容真的是打动我这位大叔的心啦。不瞒你们说，这番有某几话我自己是看得有莫名的感动，甚至看的时候眼睛都会出现泪花的。虽然我这个感受不是每个人都可以体会到啦，毕竟一部发脸给100个人看就会有100个不同的看法。我也觉得自己说好看不代表别人会说好看，因为本作的优缺点也是蛮明显的。但我频道里的节目本来就不是什么中立内容啊，我除了会讲述缺点以外呢，其实很多时候都是主观评价，所以我觉得没什么好隐瞒自己对大叔冒险者的喜爱啦。就好像我毫不隐瞒吐槽烂番差不多一样的道理。不管怎么说，如果你看了本期节目对该番感兴趣，以及你是一位30岁的大叔，或者你在生活和追梦的道路上正面临着迷茫的话，那大家不妨来看看这部新人大叔冒险者吧。好，今天的节目到这里结束吧。大家对本期节目有什么感想，以及你们有什么动画或者实验新发想要介绍给我看，或者希望我拍影片聊聊的话，欢迎大家在下方留言区分享你们看法哦。最后，如果你们喜欢本期节目的话，欢迎大家按个赞给我的频道，打开小铃铛支持我哦。那我们下期影片再见吧，拜拜。